刚在这里出现了一下。什么叫做过人？全军出击。他去哪里了？帮他打红吗？那打完红他会从这里过来，那我可以阴他一波。那男枪看到这个情况肯定来帮忙，我杀不掉他，我也不能恋战。接下来剧本应该是这样的，男枪红开，然后过来阴他一波，然后男枪过来帮忙，我就直接撤掉。 OK， 我是何杀呀？人呢？还不来？难道刚才不是上路，是中路？果然，哇，好那个，好慢啊！哎呦，一点便宜没占到，我还是没守住。他这个皮肤有点帅啊，他直接就不跟我打吗？那我把线一卡，你忍不忍得住呢？忍不住吧，哈哈，哈哈，哈哈，难不难受？这一套给你，你痛不痛吗？哦，这个男枪没得了，他差点死了，这男枪没得了。我没 W， 有点恶心。好，这把先杀一个，带走你也得死，兄弟，我血怒，你能跟我打？这你能跟啊？红蓝 buff， 兄弟，哎，我打的每场比赛没拿到，这兵线可以。这波说实话，拿一个头，我有没有可以拿两个头？一个头也够了啊！这个上路他跑过来没起到什么效果，敢恭喜 ZPD 获得这个大红包，恭喜恭喜！来，各位扫一下左下角二维码啊，我们今天抽奖不停，再来一个大红包。当你完成训练后，再多练一些。这个兵线。暂时不敢打，兵太多了啊！把兵线控过来，我肯定要 Q 一下。好，够了。哎，你有点过分了。哟，钻我内圈，你觉得你很帅吗？你是觉得你很帅，还是怎么讲呢？他这波其实处理来的不错，但是要搞清楚我是德莱厄斯，我的实际输出非常的高，钻了我的内圈，但是我已经触发了我的血怒，还是得死啊！所以他直接撤是一个比较好的选择。这么打下去，我肯定占优势，我的持续输出太高了。好，回家一波。塔皮应该是吃不了，31刀，两个人头。我们第一件装备呢，先给他来一个小木锤，来个弓速啊，再买一个药水。好，接下来这个剑魔就不可能再赢我了，输了一把之后就不可能再赢我了啊。哦、这个皮肤还是挺帅的。他没有药，他现在有没有药不重要，因为他都打不过。我现在要做的是把线控住。哦，他也五级，小兵很多的情况下，我不能强行打啊，只能说不给他补刀就行了。不要越兵线去打他，那个比较危险。他毕竟等级跟我是一样的，我只是装备比他好那么一点点。你敢吃炮车，那肯定你要死。
好，这波我有点亏，但我有药。好，他完蛋了，先给个 W， 吸口血 ，A 他 ，A 他走出来，哎呀，没走出来，我走出来他就真的，我走出来再拉他会好一点啊，但是我如果刚才先拉就好了，但那个看上去是可以走出来的，视觉上出现了一点判断失误。他的男枪看到我这个血量很有可能会来抓我，但是我有疾跑，我倒不是很虚，我现在在塔下依然会去耗他，我就知道我有疾跑，我先走出来，你能怎么样，你并不能怎么样啊。这个男枪来也是浪费时间，我们不回啊。这个男枪没有红 buff， 我是不怕他绕后风筝我的，我们必须要先看他回家，我们再回家啊，让他损失一大波兵，必须要这样。好，他现在应该正在回城，他应该回去了。好，我们可以出来了。出来之后呢，先一个 Q， 再来一个 Q， 好，回家。塔皮不吃，塔皮不吃，这波塔皮吃的话呢，倒是可以吃得到。但是哦，他出来有点慢嘛，应该吃的啊，他出来有点慢了，耽误了一点时间估计。各位扫一下左下角二维码，我们现在正在弹幕抽奖，第一件装备出了死刑宣告，这件装备很克制德莱厄斯，他可以阻止我 Q 技能的吸血，但是我现在装备已经好他太多，我不需要 Q 的吸血，他也打不过我了。好，他死了，先一个 W 走出来，拉过来，外圈刮之后 A 他 ，A 他，缓速一个大招直接劈接吸，好，够了，啊，够了，他是肯定一波拼不过的啊，我就凭着我装备比他好。他没办法，如果他这波装备跟我是一样的话，差不多价格的话啊，那我应该是打不过他的，因为我顶了太多的兵跟他在打了，而且是后手的啊，而且就是装备比他好。好，这波塔皮可以多吃一点，吃他个三层。然后回家再出个鞋子，男枪再打龙，看来是不好吃了，我们撤吧，撤吧。这波打个三向前倒也可以，撤也行，都问题不大了。我们选择出一个鞋子吧。为什么不出三向呢？三项能够大幅度提升我的作战能力，但是这一盘已经不需要了啊，我更依赖移速了，所以无所谓了，我现在只要能够抓住它就行，我已经不需要再提升战斗力了，够，完全够了。我们现在要想的就是能不能杀他一波，吃个塔皮。现在有了这个鞋子之后，移速非常的快。他在塔下，我们也是可以去耗他的啊，先把视野做好，免得被抓。这波呢，我们看他是这个炮车的时候啊，可以。给他放没事。这波没拉到，有点失误。哎，往前走了。感谢广州的学生送上的飞机，谢谢。他凭借着他现在在塔下的技能比较远啊，可以稍微的耗我一耗，但是这个已经
好，这一波拉出来有人来了吗？我也不太清楚，看上去是没有人，但是为什么他突然嚣张起来了？可能是有点失了智了啊。你恐怕我恐怕不会好，我们再吃一层塔皮。感谢呆呆超可爱送上的幸福券，感谢广州学生送上的飞机。这波塔皮可以强吃。好，好，我们可以回了。这塔的话就不吃了啊，吃不了。有炮车要吃的呀，好吃。扫一下左下角二维码。现在我们优势非常的大，我上路的优势也很大啊，所以这把基本上是锁定胜局。接下来我们只需要按部就班的把他的上塔推掉，中路逛一逛，下路逛一逛啊，应该就赢了，收一收龙。感谢冲浪腾讯的飞机，谢谢。这个建模它并不是说菜，而是它呢被我们已经滚起了雪球啊，在滚起了雪球的情况下呢，我们的鸭子又是这么的无懈可击，所以呢导致它心态有点爆炸，失去了理智，做出了一些冲动的举动啊，所以也不是说它菜。排了我们一个针眼，我们再来个针眼。这个时候呢，我先摸他的塔，我看他的反应。拉出来 ，A 接 W 接外圈刮。好，刚打完那个东西，我们不要太激进。这个蓝枪可能会来抓我，但我只要保持一个比较好的状态，我一打二是可以的。所以他不太敢轻的来啊，只要我状态好，他不能来的。来的话，我们可以直接把这个蓝枪打死。他应该是去中。好，这个塔他不敢守了，我们尝试用提速拉出来 ，A 接 W 接外圈刮接 A 接一个大一套连招刚刚好，他很无奈。这波击杀他没有脾气啊。我们利用大杀四方 Q 小兵提速的这个技巧，再配上疾跑，瞬间就靠接近了他。龟嘎！恭喜严俊泽获得这个红包。没点关注的点一下关注，左下角的二维码可以扫一下。我们等会继续来啊，继续来抽奖，赶快！今天大奖送不停。这把我们已经碾压对手了啊，所以这把大家只能吃素菜了。吹波龙，我可以来帮助一下队友，推中推下。感谢啾啾的飞机，谢谢啾啾，感谢。龙直接打。我可能会绕塔强杀，看看对面应该是不来啊，那我们先吃他个蓝 buff， 上路就暂时不管了。好，无所谓，我再拉过来，先给 W， 最好是拉两个，外圈刮一个，大招劈一个，没事了，结束了。好，对面的话应该是放弃了啊，知道这把赢不了了，他们应该二十回头，但是我方队友退出了游戏啊，原来是对面。感谢啾啾的飞机啊，谢谢。